如果那一天带在身上，我们只能一直待在这里。在姥姥的眼中，我就是她的傀儡。蒹葭苍苍，白露为霜。所谓伊人，在水一方。还有这样的傻瓜，哼，算你走运。请问有人在吗？怎么是你？公子，我好冷啊。对不起，我好热啊。救命啊！你不用害怕。男人都是肮脏的，他们对你好，都是因为你有价值。小倩，你转变得也太快了吧。傻瓜，你不知道我是来杀你的吗？好香的精气呀！快走！为什么？寸寸不寸，放走你个畜生！老求求你不要把我嫁给黑山老妖！小心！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让你受苦了，也绝对不会逼你做你不想做的事。叶采臣，别过来！臭畜生，你难道不要命了？只要救得了小倩，死算了什么？放手吧，小倩！我喜欢小倩，我不能丢下你一个人。小倩。